而且我现在先不谈中国，先谈美国啊。美国照理说是学术界要比中国先进、成熟，而且连结很多。在40年前，如果有人被抓到论文造假，他会马上被开除，而且一辈子整个行业的人不会跟他谈话。30年前，如果有人被检举论文造假，而且证据确凿，他很可能会被停职调查很长一段时间，然后没办法晋升，有可能被开除。20年前，如果他被检举的话，他所属的大学会出来调查他，但是这个结果，最后的结果会怎么样就很难说了。他可能会拖个1年2年，看看公众是否淡忘了，是否有必要再真正采取真的措施。但是他绝对不会敢继续搞这种东西。10年前，如果有人被抓个正着，大学还会装模作样的说我们要调查，但是不一定会真的调查。他们只会开个记者会说我们会调查，我们听到了，我们会调查。现在2020年，如果你在美国出了这种事情啊，那个大学根本就假装没听到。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啊，这个是上个月被揭穿的，去年的诺贝尔奖得主 John Hopkins 的名教授，一个他自己研究所的所长。名字叫什么？叫Greg Semenza，被人刨出来几十篇论文，过去20年的几十篇论文，那个资料都有造假的，而且是很明显的造假。你只要仔细去看就可以看出，他的那些照片都是被 PS 过的，就是Photoshop 过的。结果从闹了半年到现在，John Hopkins 还是假装没有听到，没有任何动作。他真正开始大批量造假，是他已经功成名就，到了2007年，一下子批量了十几篇那个造假的论文出来。你知道，在生医界，他们的那个发论文的惯例是，指导教授是最后一个，就是所谓的 senior author，真正做动手去做的那个是 first author，排名第一个。OK。我注意到这些2007年的那些造假论文的 first author 是谁呢？是一个叫做张华凤的中国女研究员。OK，而且基本上每一篇她所做的论文跟Semenza 做的论文都有问题。她现在是科大的教授，合肥科大的教授。中国有反应吗？没有。一点反应都没有。这个 Semenza 这件事情闹出来以后，张华凤一点问题都没有，连这种那种学术界的正义之士，好像美国这样子学术界的正义之士在网站上口诛笔伐都没有。我觉得这是很严重的问题，因为美国是一个衰颓中的帝国，它现在的这个腐化的，我们看到的是它已经严重腐化的后果。中国是一个新兴的工业国家，它应该一切都是朝气蓬勃的，一切都是更加理性、更加合理、更加高效的。但是你看它在学术诚实、诚信上的表现呢，比一个衰退中的老帝国还不如。你说这是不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我在我的博客上口诛笔伐了好几次。我最近在中国的网站上、媒体上、媒体网站上看到，有一大批中国的读者，就是很明显都是大学程度的以上的，他们都相信一个西方古文明造假论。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们相信全世界的古文明只有中国一个，埃及跟两河流域都是造假出来的。你说这离谱不离谱？他们相信整个西方青铜器时代所留下来青铜器只有70公斤不到，这么离谱的论述，我一开始还不晓得说怎么会无中生有，造谣造出这个东西。同样，我再强调一次，这个任何一个考古系的教授都可以很简单的站出来说这是胡说八道，但是在中国，这种扭曲的说法传了几十年，没有一个考古系的教授愿意出来更正。为什么？
因为这个说法是有一个叫何新的教授在几十年前出了一本书，他基本上就是妄想出来的东西，然后他出来以后学术界主流不去更正，他就成了社会共识。这是中国特有的问题，因为我在欧洲跟美国呢，除了宗教触及宗教的东西之外呢，这种学术界上学术性的东西至少学术界的主流会出来更正，就是除了宗教跟商业界的话题之外，就我刚刚讨论的那个，因为有商业利益的关系，中国的造假不但比欧美普遍，而且他们的动机呢也比欧美轻浮很多，就是自己高兴，因为我可以骗人他们为了骗人而骗人。我刚好在一个礼拜前又看到另外一篇文章，这还是在观察者网的那种视频，就是他们请一般是请学者专家写专门的评论的那一栏，就是他们最重要的那一栏，有一个评论，他评论说民主政治只有在全民化之后，全民推广以后才会腐化。我说这很奇怪啊，你的事实证据在哪里？看了半天他有三个事实证据，文章写得洋洋洒洒，我相信对那些历史跟政治现况事实不懂的人很有说服力，但是他的证据说穿了只有三个。第一个是罗马帝国在第三世纪，就是212年的时候，有一个 Antonio Constitution， 就是他有一个改革，把公民权扩大了。然后这位先生就说，你看罗马在第三世纪有一个有名的衰落阶段，这个就是因为212年的时候扩张公民权，然后所以呢扩张公民权以后，这个民主的问题就都出来了。你看像雅典也是，他们民主问题大多把对把那个苏格拉底也杀了。你知道苏格拉底是被暴民定罪，民主的定罪啊，投票以后定罪然后又输给斯巴达，在那个很快的就衰落掉。然后他就说你看像美国他这个邮寄投票，这就是一种扩大公民权的一个小手段，就光这样子就足以毁掉美国的民主。而这个扩大邮寄投票是1970年代以后才开始适用的，而且是为了不可抗力。那大规模推广是奥巴马期间才推广的。我想说奇怪了，我在美国住了三十几年，你讲的这一套跟我所知的美国历史完全没有关系啊。这个人谈的美国历史谈的头头是道，可是事实上完全是编造出来的。而且光从他真正批评的重点是美国的这个邮寄投票，就会看出他是 Trump 的支持者，也就是一个美籍华人，那共和党那方面的他的支持Trump 那方面的。所以呢他引用的很可能是美国政治界的编造出来的一些证据。你知道共和党那边特别喜欢编造证据啊，这个民主党这边的是白左呢，他们是用扭曲逻辑，但是呢共和党那边就比较粗暴一点，直接编造事实。他刚刚讲的这些论据其实要反驳起来很简单，我写了以后大概半夜的反驳就可以了。第一，罗马帝国在安东尼跟屋大维的内战结束，屋大维称帝以后就不是真的民主了那个时候从参议院，在有了皇帝之后你参议院还有多少分量，那你的选票，你在那说这个讨论罗马帝国的衰败是民主的关系，这莫名其妙，已经民主他们连那个参议院的重要性都已经在200多年前就已经没有了。第二个是罗马帝国的衰败大家公认，只要是对罗马史稍微有点了解的都知道它是死于第二世纪末公元180年 Commodus 继承了Marcus Aurelius。 你这些名字你应该蛮熟的，因为这是电影里面 Gladiator 那个里面讲的那件事情，就是 Commodus 继承了 Marcus Aurelius 之后罗马帝国就中衰了。这比那个公民权的事情
早了32年。OK， 那第三个字，他利用雅典来讨论说，民主政治公民权扩散以后会有什么问出现什么问题？但是雅典并没有公民权扩散，雅典的公民权一直都是限制在上层阶级和所谓的 citizen 里面。你根本仔细稍微想一想就知道他这完全扯不上，他实际的论点。至于美国的话，美国的邮寄投票是南北战争的时候林肯特别为那北军的将士所发明的，然后到了1920年代就开放给civilian 来用，就是平民来用。但是呢的确是一直要有借口，有理由，有正当理由，就是说比如说你现在有出政府公务要离家，不能够在镇上投票。到了1970年的改革，其实是加州取消了这个要求，所以邮寄投票成为美国人投票的一个主要选项，其实是1978年加州开始的，跟他所讲的不一样，比他所讲的要早很多。然后我又查了一下那个奥巴马任期八年这个邮寄投票所占的比率的增加，还不如小布希最后两年邮寄投票所占比率的增加而分，所以那个也完全就是编造出来的。我认为整个舆论它的意义呢是让公众了解社会的需要，然后能够讨论一个合理有效的政策来为全民的利益做最大化。你如果连事实都是编造出来的，你怎么可能得到正确的结论？没有正确的结论，你怎么能够做出正确的处方？所以中共一直到目前为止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就是他们内部有自己的一套民主，是不对外开放的，你社会上可以胡说八道，不影响，不直接影响他们内部的决策。但是我觉得长久下来这不是办法，尤其是学术界不能够容忍这样的。你这个中国的文人像何欣或者是这位旅美的作者先定下结论然后去编造事实出来，他们的结果就是像我这样很简单的科普一个主流学术界的主流的认知的知识，结果都会被人家当作异端邪说来看待。这个你说这样子是一个正常健康的社会吗？我觉得这个您现在谈到这个问题啊，非常非常大的问题，也是一个非常普遍的问题。生活在今天这个世界上，21世纪每个人都面对或接受到的但是我觉得我很高兴今天把它提出来，因为我直觉的感觉，我觉得大部分人不知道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就是今天我们生活在一个信息过量的时代，但是在这个过量的信息中，假信息永远大于真信息，还大很多，99.9%。对对对，但不但数量多，而且他们特别能够刺激大家的好奇心跟恐惧感，他们是有目的的，这些目的或者是商业目的或者是政治目的，所以说他们是有，我可不可以说有备而来啊，基本上他们是有目的的，所以说跟有商业利益宗教性狂热政治利益的人斗争已经是够累了，我们这些在乎事实的人，你还有一大堆文人为了撒谎而撒谎，就是自己高兴造谣。你说核心除了卖书以外，他造这些谣有什么好处？没有什么好处吗？卖书就是一个不错的动机了，不是吗？至少对我来讲，对不对？还有一点，我顺便提出来，我对这个事情，就你谈出这个学术界的事情啊，我在好几年以前，我曾经做了一期节目，我就谈中国的这个假文化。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因为当然我的观察的国家不多，文化不多，但是我基本上是美国西方和中国的文化，
我觉得中国文化是唯一一个我看到的能够把假文化融入在自己的生活之中的，就是他接受了假文化，他去应变假文化。很具体一个现象就是中国的古董文化，古董文化，这是一个很具体的，他明明白白的接受了这个东西是假的，你自己要负责，你被骗了，不是骗你的人要负责，是你自己要负责，你要心甘情愿的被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种，我可不可以说是一种心态上的扭曲还是什么？还是我们这个国家历史太久了，我们就太世故了，我们就不得不接受这种所谓的假文化存在我们的四周，存在在我们生活之中。我刚好有考虑过这个问题，我个人的看法是因为中国工业化的历史太短。你在工业化之前，农业的社会里面有这些骗子，他们能骗的是谁呢？就是那些有钱人，那些有钱的财主地主呢，不在乎这些事情。但是在一个工业社会，你如果还是这样子骗子充斥呢，就会让社会的诚信度降低。最近连美国他们也自己开始反省，他们为什么他们的社会上的信任度在过去这20年降低得很快，这个其实是一个国家腐化的很严重的现象，而它真正的意义，直接的意义也就在于一个工业社会里面，如果大家能够有较高程度的诚信的话，那么效率就会提高，因为你要防止人家骗你，你跟人家做生意或者是即使是零售跟顾客交往，你要担心顾客占你的便宜，或者那个顾客担心卖家占你的便宜，对不对？卖家总是，尤其是卖旧车的，总是有信息不对称嘛，对不对？知道这个车有什么毛病。那你如果有，你说我们至少30多年前我来美国的时候，那时候向往的欧美社先进社会啊，是什么东西呢？我来这边的时候，像什么电梯啦、高楼啦，我在台湾都看过了。差别在于什么？在于美国人讲诚信，至少80年代的美国人底层，他的诚信程度比台湾要高很多。那比如说你到商店里面去买一个电器，然后你用了2天你不高兴了，你可以拿回去还，他让你换，或让你还钱，就他信任你，你是真正当初买的时候的确是有考虑要把它留下来用，而不是这个周末有一个重要的节目，我要看完了以后就完，这是诚信。这个要能行得通呢，必须要这个社会绝大多数的人都愿意遵从这个不成文的互相信任。那你如果没有这个诚信，也可以搞工业化，对不对？中国也工业化起来了，但是在进一步提升的时候，这都是一个无形的friction 阻力。因为我们要防贼，防贼是必须要有投入的，要有人力物力财力的投入的，对不对？但是这些或许可以用高科技来解决，就是你如果一切都是在网络上做，但是在学术上没有办法，你 AI 不管做到什么地步，总是只要人类还是有参与在这个经济运作里面，你最尖端最难取代的就是学术的尖端研究。那你在学术界，如果大家都是忙着发假论文，然后搞升迁，那你这个学术界基本上就不可信任，不可信任以后，整个学术界都没有用。对，你可以想见去看一个医生，后来发觉医生的这个文凭是假的。对，如果50%的医生文凭是假的，那你敢去看医生吗？你敢去赌那50%吗？那剩下那些50%诚诚恳恳做事的医生，再怎么努力也没有用。中共目前就是非常的放任，非常的放任这个学术界，让他自生自灭去腐烂，因为他们真正重要的决定是由他们内部的幕僚做出来的。我跟你讲，穆言，我稍微打一岔，我跟你讲一个笑话，好吧？这也证明了中国人的幽默感啊。
说有一个人呢、啊，他实在不想活了，在中国，嗯，他去买了一份毒药，吃了毒药等死，结果他没死，因为那毒药是假的。结果这事情过来之后呢，他很庆幸，他很高兴自己没死，然后他就去喝酒去庆祝了一下，结果死了。那个酒是假的。这种事在美国也开始慢慢发生了，我不知道你注意到没有，过去这十年整个这个社会诚信跟商业诚信的程度已经降低到一个程度，是很明显的不如三十多年前。我刚才这个我觉得跟经济 的衰退有直接的关系，整个是我觉得是整个社会的腐化，就是超越贫富不均或者是商业文化本身。因为你撒谎除了原本的宗教性狂热、商业性利益跟政治需要之外，互联网也使得 you know, 为了骗人而骗人的那种变态快感。我还是觉得核心或者是那位拿罗马的 AntonioConstitution 来说事的那位作者是变态，你拿着你编造事实来骗人，这对你有什么好处啊？真的是社会损失这么大，你自己又没有多大的利益，干嘛？这真的是一种病态。刚好上个月我也看到我每天大概看200篇文章，有论文也有新闻报道，